嗨，大家好，我是圆圆姐。今天我要教大家怎么样去谈钱。谈心是你面试的最后一步，也可以理解为你新工作的第一步。虽然很多专家会告诉你说不要在意一时的薪资，应该去在意这个经验的积累，其实到现在我也是这个态度。就是我现在回想起我当年的第一份工作，对吧，多个1000块少个1000块其实对我的影响并不大。我会觉得选择一份合适的工作最重要，但是事实上啊，就是当下的你在选择一份工作的时候，如果薪资不满意，你是没有办法不介意的。如果你稀里糊涂地接受了一个企业给你的不满意的薪资，你很有可能在之后因为钱没给够而时刻想要离开，你会觉得有点委屈，你没有办法全心全意地为这个工作去付出和奉献。所以今天的课程呢，主要教大家怎么样去谈一个自己满意的薪水。谈薪之前应该做什么准备呢？谈薪之前你应该先算算自己到底值多少钱，对吧？一般情况下你的薪酬会落在市场的薪酬范围之内，所以呢，你可以通过一些方式去了解一下你所应聘的这个岗位它大致的薪酬水平是多少啊，不然的话你盲目去要一个薪资很容易被拒绝。那有哪些方式会了解到这个岗位的薪酬水平呢？第一种叫大型招聘网站，比较大型的几个招聘网站，像智联招聘、前程无忧、猎聘、中华英才、拉钩等。拉钩现在不太行了，但这些网站上都可以看到，就是那些公司发布职位的时候所标注的那个薪酬范围，那个数值很有参考作用，它就是公司在这个岗位上愿意给出的一个薪酬范围，最高多少。所以当你去搜索你要应聘的这个职位的名称的时候，最好尽量的精确到具体的行业，比如说互联网，具体的城市，比如说北京，然后查看这一类职位的薪酬范围大概是多少。最好你所看的这个公司的薪酬范围跟你需要去应聘的公司的规模是差不多的，因为大公司跟小公司愿意给出的薪酬不一样。看了行业、城市、公司之后，再看一下你所求职的这类职位它的薪酬范围到底是多少，通过查找汇总对比，你就基本上知道你所做的这个职位在某一个行业里面、某一个城市里面的大致的市场行情了。比如说前程无忧的薪酬查询功能目前是免费的，点击我的薪酬查询，输入自己的地区、行业职能、公司性质、年收入即可。第二呢，就是学会研读薪酬报告，很多机构都会定期的统计各个行业各个岗位的薪酬报告，包括领英、中智咨询还有艾默森等。除了发布薪酬数据之外呢，还会在报告当中做未来的薪酬趋势分析、目前的热门岗位分析等等，这些报告都可以在他们的网页上免费下载。此外还有一些公众号和 APP， 比如说看准、校招薪酬等，在上面都会统计最新的岗位薪酬情况，因为年份不一样，有的时候这个薪酬给的也不一样哈，毕竟市场行情有好有坏嘛。还有第三个方法呢，就是多跟同行交流。同行的薪水一般可能会比较敏感，但是在交流的过程当中呢，可以找个机会去问一下，特别是刚出校园的同学，去找学长学姐去咨询，那学长学姐一般会很乐意的去告诉你的。第四种方法呢，就是咨询专业的猎头或 HR 的朋友。如果你已经工作2到3年了，一般情况下你是会认识到一些猎头或 HR 朋友的，要跳槽的时候呢，记得找他们去打听一下薪酬水平，他们对整个行业的薪酬状况比一般人要知道的更全面。通过上面这四种方式，你大概可以确定自己的薪酬范围了。一般而言呢，公司对你的岗位薪酬是有一个大概范围的，对吧？只要你的能力符合，薪资落在这个范围之内，公司都是大概率会答应的。当然对于知名大厂的应届生 offer， 一般给的是确定的薪资，而且同一个岗位的薪资几乎是相同的。对这种情况，你只要认可这个公司，你就接受吧。可能钱有点少，但是你想想，大家跟你拿的都一样，你就没有那么不平衡了。除此之外呢，我还是建议大家多花点精力在谈心的环节。我先来给大家看一个谈心的例子。假使面试官开始问你说你的期望薪酬是多少，这个时候你有好几种回答路径，大家来看这个表就可以了。你可以直接报价，你也可以不报价，去反套路问这个面试官，请问我的面试表现，贵公司最高可以给到多少薪水，对吧？然后不同的路径的应对方式是不一样的。如果你报价以后提出的薪酬范围假定是 13K， 面试官会默认为你的报价是有谈判的空间的，就会开始压价，最终他给了你一个 11K 的 offer， 一般情况下都是这样的。然后你报价以后呢，很明显你的期望薪酬是 13K， 但是你报了 15K， 面试官会默认为你的报价有谈判的空间，开始压价，最终会给你一个 13K。 然后你不报价反套路的话，面试官可能不搭理你，对吧？然后你可以说我目前的薪水是多少，然后呢，我的补贴多少，季度奖多少，合起来我的年薪是多少，所以我期待的年薪范畴是多少到多少之间。然后等于是你报了一个比较实际的范围，然后面试官会稍微压价，
最终你拿到的可能比自己预期的高一点点。如果说你没有报一个比较实际的范畴，实际的范畴呢就是比上一份工作稍微高一点点，对吧？如果你报的不是实际范畴，而是一个比较高的范畴，那么最终压价之后你很有可能会拿到理想的这个薪资。注意哈，这个报价的前提是什么？就是你对你的这个职位的薪水是有了解的啊。你没有了解的话就会干嘛？瞎报价。你报价的这个薪酬范围远远超过了这个公司能给的，那么基本上他们就不会考虑你了。所以从这个例子里面我们给大家总结了几个要点。第一呢，就是开始谈薪的时候一定要把自己原有的薪资做个全面的统计，包括五险一金、福利补贴都加上。那计算公式应该是这样的，好，应该是用年薪去计算的。另外呢，还要考虑到公司的隐形福利，比如说带薪休假、过节发放的实物福利等等，也可以折算成薪资加上去。那在这个基础上再算一下自己的年薪。当面试官问你的薪酬的时候呢，你可以把这个过程算给他看，让他知道你的要求呢是基于过去的这个薪资去调整的，而不是随便要的。注意，面试官问你现在薪资的时候呢，千万不要去夸大自己的工资。入职之后一般是需要你提供之前的工资单的，而且 HR 会做背景调查，一旦发现你在薪资上撒了谎，哪怕你入职了也会被劝退。而且 HR 之间有的时候啊，就是行业太小会互通消息，一旦做了这种事情，很有可能会影响到你以后找工作。哪怕不被发现，更高的薪资意味着更高的期望，对吧？进去之后呢，发现自己没有办法承担工作责任，被辞退或者是主动离职也是早晚的事情。然后第二点，就是当面试官开始询问你的心理预期的时候，不要那么快的把底线亮出来，不妨先去试探一下对方的薪酬范围跟底线。如果对方不给，你就报一个比自己心理价位更高一点的数字跟范围。一般来说 HR 的责任就是在预算范围内招到合适的员工，而且有的公司呢会把这个部分跟 HR 的奖金挂钩啊，比如说这个岗位的预算是 20K， 最后你 15K 签了，那么中间这 5K 的差额就会变成 HR 的奖金，所以跟他去谈薪是非常必要的。第三呢，就是谈薪的时候要了解对方的薪酬结构，包括基本的薪酬、绩效、月度奖金、年终奖、报销、补贴、带薪年假家属商业保险、员工福利等等。最重要的就是跟 HR 确认你的基础薪资跟绩效奖金是怎么算的，不同的计算方式哪怕看起来是一样的年薪，最终到手也不一样。比如说一个每月 15K 一年发16个月的工资，另外一个是每月 20K 一年发12个月的工资，你觉得哪个能够拿的比较多？还一般是第二个，因为第一个里面一般的公司都会写成12个月的工资加4个月的绩效奖金，如果被定性是绩效奖金的话，很有可能公司因为你当年的业绩跟你的表现来调整啊，一般只会下调不会上调。还有第四点，就是对于 HR 提出的期权要谨慎，创业公司喜欢给期权，但因为公司发展前景不明朗，期权很有可能会成为空头支票，除非你特别喜欢这个公司，想要跟这个公司做深度的捆绑，那你可以把期权考虑进去。第五点，谈薪的时候还应该考虑什么呢？跳槽期间原有公司的工资普调。然后假设你是一月份出去找工作，目前的公司二月底会调薪，那么你可以在年薪的基础上预估调薪的比例去和下家去商量。如果说你跳槽期间原来的公司发放奖金，你可以跟公司去协商补偿奖金的部分，但一般不建议在这个时候离开，而且这种方法只适合于中高层次的求职者。还有在一二线城市之间去跳槽的，比如说从二线跳到一线，可以按照不同城市的参考系数来调整。一般参考系数是 0.8 到 0.9， 比如说原有的二线的工资是7200，那么对应的一线的工资应该是7200除以 0.8 等于9000。以上呢就是我们说的一些谈薪的部分需要注意的问题。那接下来我们要讲解的是面对不同级别的人员的不同的谈薪技巧。不同的面试官你的谈薪技巧是不一样的， HR 部门主管跟高管他们关注的点也不一样。比如说如果你要跟 HR 谈薪，你要注意什么？深入浅出的谈，从行业岗位的市场薪酬水平入手，得出自己的薪酬范围。第二呢，就是重点的摆出自己对这个岗位的了解，让 HR 知道你跟岗位的匹配度。第三，表明尊重对方的薪资标准，但同时暗示 HR 我自身有多个 offer。 第四呢，就是不要盲目的拒绝跟屈从，因为直接用人的不是 HR， 所以说他一般情况下都是会压薪的。这是跟 HR 谈薪的要点。跟业务主管谈薪的要点是什么呢？第一，告知业务能力的匹配度，以业务能力去打动上司，可以把你工作当中的真实经历、成功案例讲出来，重点强调你可以给公司带来的价值，比如说获得的利润和节约的成本，用数据说话。第二呢，就是抛出业务相关的培训，知名的培训机构、培训内容、培训结果等等，表明自己的成长潜力以及能够为上司分担哪些工作。第三呢，就是说出职业发展规划，来表明自己对岗位的安排。以上是跟业务主管谈薪的要点。还有跟高管谈薪应该怎么谈？
不要直接谈钱，要说自己的价值，博得高管的欣赏啊。因为高管他不着眼于钱了，所以这是你需要注意的第一点。第二呢，就是用战略的眼光来看行业的发展，用发展的眼光来看企业的未来，企业应该抓住的契机是什么，你可以讲出来。第三是表明你自己的职业发展方向跟企业的发展是一致的。注意就是要对公司的核心价值观了如指掌，并且可以通过自己在工作当中的实际表现来表明这个契合度。重要的就是获得高管对你的欣赏，一旦大老板欣赏你，他会主动让 HR 给你加薪的。以上呢就是我们在找工作的时候的谈薪技巧，但实际上这些谈薪技巧呢都只能算是锦上添花。其实最好的涨薪方法是不断的提高自己的工作能力，然后通过提高职级和增强能力来让自己获得更高的薪水。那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今天的总结。第一，在谈薪之前先了解应聘岗位的市场价值。第二，谈薪过程当中有几个要点，包括全面计算自己的现有薪资，不要太快亮自己的底牌，了解求职岗位的薪酬结构，谨慎对待面试官提出的期权。第三，对不同的级别的面试官要有不同的侧重点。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希望对你有启发。